姐姐，我要去上学了。哎，你的书包嘞？送给家里条件不好的同学了。那你等我一下。明天你是否会想起昨天你写的日记？明天你是否还惦记曾经最爱哭的你？老师们都已想不起猜不出问题的你。我也是偶然翻相片才想起同桌的你。谁去了多愁善感的你？谁看了你的日记？谁把你的长发盘起？谁给你做的嫁衣？你从前总是很小心，问我借半块橡皮。你也曾无意中说起喜欢和我在一起。小妹，送给你。姐姐，你手艺真好。那时候天总是很难。姐姐再见。日子总过。